我是御姐大气 Eric， 又到了大气小把戏时间。像是我们如果出来露营啊，就会可能有时候聊天都聊完了，会有点干，那我们就可以想一些有趣的东西来娱乐你的朋友。那就是可以跟你的朋友说，好，其实呢，我从小就是一个武学大师，知道吗？武学武功知道吗？好。那你朋友一定会说好，那你秀给我看哦，然后我们就一定要秀给人家看，所以要使出我们厉害的拳，像这样，我示范一次，是不是很厉害？你拳拳到肉，每一拳都有风。那要怎么做呢？换这个方向好了，记得你在做的时候有秘密的地方不能被朋友看到，所以可以就是出拳的时候，另外一只手也要。好，那这个蛮辛苦的小把戏，你就稍微忍耐一下。我示范一次，像这样。那么呢，你学会这招之后，你就可以在露营啊或者出去玩的时候，突然想到来一下，让你的朋友觉得很有趣。好，就算被他看出来也没关系，他会觉得你很搞笑。好，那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呢，请帮我按订阅、分享也可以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